我们要练习这个2至6，主要是要合并第一季到第四季的报表，那这个叫合并汇算啊，也就是说，当一个公司四季的报表要出来，我们怎么把这四季的报表汇算在一个年度报表里面？好，这是这一个单元要学的重点啊。那首先，我们一样把这个打开以后呢，啊，各位同学选到这个第一季的这个，选到第一季，然后按 Shift 键可以选到第四季啊，就代表这连续4个工作表啊都被选取。那如果全部都被选取以后呢，这四季就变成一个群组啊。所以我们变一个群组以后，我们在任何一个，因为它这四个表格的格式完全一模一样啊，所以你做的任何动作，等于相当于对这四个工作表同时在做相同动作。那么目标是第一个，我们要把这个 B2 到 D2 所有的储存格的资料的部分，我们要去进位到三位啊，也就是说超过三位的部分，我们要把它 run down 掉啊，就把它去掉啊，我们希望它把它去掉啊，所以，也就是说，后面三位我们需要把它省略掉啊，省略掉。所以我们可以到这个 H2 的地方，我们 H2 的地方，我们可以打这个 run down 哈，那我们选到这个 B2 啊，然后我现在要的是，把后面三位把它去掉，所以我们不是取零，我们选取负三啊，那这时候我们就按这个输入啊，就帮我们算出来了。所以你可以发现说，后面三位数都不见了啊，就完全就把它去掉，变0000。好，那再来，我们可以利用空点，好，向右拖曳到这个 J2 啊，因为它有3月份啊，我们先把它 copy 过来啊，三月份好，然后我们再往下拉到 J10，等于全部都被 copy 下来啊，那我们想把这个资料，把这个东西完全取代掉，好，那这个的资料是完全是只有纸而已，没有公式，但是这里是含有公式的，所以我们 copy 过去了，我们希望我们选贴上要纸，好，所以回头我们按 Ctrl C，好，那当我们选到这个 B2 的地方，好，这时候要记得我们要贴上这个纸，要不然会出现错误，好。好，那再来这个贴上纸以后，这个 H 跟 J 都用不到哈，所以我们可以按右键选删除掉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啊。这是2-1A 啊，那2-1A 做完以后，我们要开始做2-1B 啊，就是2061-B 啊，也就是说这个，我们选到这个 B1 的储存格，按着不要放，好，那各位 Shift，然后再选这个 D11，就变成说连续都会被选到，哦，连续被选到，哦，这时候我们想要算这个总计的部分，哦，所以我们就选这个总计，它自动就全部都算出来的，好，下面这个全部都被算出来。
那再来这个是二之六一之 b，好，我们再算二零，就是二零六之二，好，我们选一二到一十，我们再来算它的平均，好，一二到一十，我们要算它的平均，所以我们一样可以选自动加总，但是我跟他讲说，我要算平均值，好，算这个平均值。啊，那这个我们选取到这个 F2 啊，我们这里算合计的哈，也是一样哈，只是说它连平均一起加，所以我们要改成 D2 哈。好，那我们就输入哈，好，一样是把它拉下来啊，就全部的合计就算出来的哈。然后再来，我们想算这个 G2 这里哈，我们算它的标准差。那记得它标准差，它要把它的去变成小数点是零位哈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可以先打 round 啊。那底下是我们要输的资料哈。好，标准差是 S 啊，TD 啊，DVS 啊，好，我们选到以后按 Tab 键啊，这时候我们发现说我们换算的标准差是 V2 到 D2 啊，所以我们直接打 V2 到 D2 啊。有左括弧，一定有右括弧，哈、哦，然后再来，这是第二个参数，我们打逗点，打零，然后再打右边的括弧，哈、哦，它都会帮你对称起来，哈、哦，哦，按输入，哈、哦，所以这个标准差我们容易就把它算出来，哈、哦，那我们再往下拖曳，哈、哦，就得到我们要的东西，哈、哦，那再来这个。我们要算这个一十一，算全部的平均，哈、哦。那前面平均我们一样可以选这个全部的平均，这时候这个平均是算这个范围的平均，我们不想算这个范围的平均，我们想算的是 B2 到 D10 的平均，所以我只要拉 B2 到 D10，这范围就跟着改变，哈、哦。那我们就可以算出它全部 V2 到 D10，按 Enter 键啊，就出来的啊。就说我们的11呢，就可以算出 V2 到 D10 的平均啊，平均金额啊，平均金额啊，平均的金额啊。那这个 F11 呢，是合计哈、哦，那也是一样，我们算这个合计是要算 V2 到 D10 的合计哈，啊、哦哦，一样，我们可以在这个可以直接输入的哈、哦，也可以按这个键哈、哦，也是一样哈、哦。那我们要算的是 V2 到 D10，同理可证也是这样做的哈，啊、哦。哦 V2 到 D10 哦，我拉错了。好，V2 到 D10 啊，啊，这个也可以直接打哈，刚没有拖得很顺利啊，V2 到 D10 啊，啊，等一下算这个全部的这个总和。V2 到 D10 哈，好，那标准差的部分，我们当然也是 V2 到 D10 哈，我们一样就等于 round 哈，啊，V2 到 D10，好，我们选 round 哈，然后打 STDEVS 啊，就要算出它标准差。然后打 V2 到 D10 哦，V2 到 D10 啊、哦，
然后选零位数字，好，按 Enter 键，好，所以这个标准差就算出来了，好，标准差就算出来，好，那你们可以看到这个标准差，它有打斜杠，意思说完全一模一样，好，所以它的标准差就是零啊，零它这里让它显示是一杠，就代表说没有的意思，好，好，那我们再选这个。年度工作报表的 A1 哈、哦，那各位可以看到说这四个是，这四个是群组在一起，你可以按右键就取消工作群组设定也可以，或是你 mouse 点到任何一个，好、哦，这个工作表哈、哦，也可以把它这个去除掉哈、哦，我们就把刚刚的群组就把它去除掉了啊、哦，好，那。这个是我们选到 A1 以后呢，我们就开始要做所谓的资料哈、哦，合并汇算哈、哦，合并汇算，合并汇算我们要等于这个函数，我们是要用做加总哦，所以各位同学大概就是说，第一步、第二步、第三步，我们就是去找这个第一季的资料哈。哦好，我们任选一个储存格，我们按 Ctrl A， 它自动选到这个 A1 到 G11， 好，那我们就把它新增，好，然后再来，我们选到第二季，好 ，Mouse 点一下，按 Ctrl A， 好，那我们就按这个键就回来，范围就自动选到了，好，那我们就按新增，好，然后再来我们选到第三季，好，意思一样。Ctrl A 啊，把整个工作表的资料都弄过来。那我们选新增啊，然后在这个第四季啊，也是相同的，是这样哈。Ctrl A 啊，选到了第四季啊，好，我们把它新增啊。这时候呢，你们把这几个都勾起来哈、哦，那我们把它按确定哈、哦，所有东西都会出来哈、哦。那这时候我们不要这个 B 栏哈、哦，多了一个 B 栏哈、哦，我们可以按右键选这个删除啊、哦。好，那我们再从 A 栏到这个。P 栏、哦、我们要把它设定这个栏位是 11.25、哦、我们可以按右键选栏宽、哦、然后我们就把它设定 11.25、哦、11.25、哦、这时候我们按确定、哦、好，所以呢一样我们就按另存新档、哦我们就把它改成叫 EXA02 哈、哦，好，按储存啊，这样就可以了哈、哦。那我们就可以开始所谓的评分哈、好，这个我们就2006就讲到这里。